哦，我以为这里又有钓友在这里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奇，现在到前面这个小山塘去钓一下鱼。刚刚我去前面那个深塘的时候，有一个钓友在那里钓，我以为这里又有一个钓友在这里钓呢。好了，就在这里钓。这个天可能又要下大雨了，那边天好黑。开钓了。哎呦，那边可能要下大雨了，那边。哎，这边有动静呢，这边。哎呦！哇，这里面有鱼，有动静。哇，不深呢。刚我真的看到一条鱼，还蛮大的不？我把它咬干，抓鱼哦！我刚刚那水草都动了，你把它咬干噻。哦，你看水！哎呦，哇，真的！哇，你看到没有？哇，它应该是上次发水的时候，从这深塘里面出来，水退的时候，它就留在这里。这一塘比较深，哇，直接抓都可以抓得到。哇，把水直接压到深塘里面去抓鱼。哎呦，哇，那边应该是大鲍鱼过来的，不知道能不能咬得干了。哎呦，加快速度，鱼都不掉了，咬干它抓。哦，下雨了，下雨了，这场雨过来应该是蛮大的，不管它。下大了再抖雨。哎呀，哦，不知道能不能咬干呢？哦，肚子蛮大的，你看，水是消了一点了。幸亏是这样子下，如果下大一点的话，那就错过了。我觉得吃完了。休息一下。哇！哎呦，可能不止一条了。看它，不然的话就前功尽弃了。我不知道里面鱼是看到了，到底有多少就不知道。哦，有泉眼冒起来，你看这种泉眼，我早知道，我回家扛我的机子过来抽药算了。咬了1个多钟了，水小很多了。哎呦，咬不干了。咦？哇，是鱼。哦。
哦，不止一条，哦。哇，碰到我的脚，我跳起来了。还蛮大的。再咬一下水晶。这里都有一条。咦，哇，好猛！嘿，哇，抓到一条了！哦，还是长脚鱼。哎呀，不错不错，看到有收获了。哦呦！现在水已经好小了。鱼，哇，2条，还有2条。这条什么鱼？哇！抓到没？哇，好难抓！我有！啊！这条应该是鲶鱼，看到没有？又搞到，哦，你看，哇，自己跑上岸来，哇，你看，跑什么跑？又搞到一条。哇，这里，哇，跑到哪里去？哎呦，哇，过瘾了，这样比钓鱼还爽。哇，泥鳅，这种是我们本地的泥鳅，它不像养殖的那种，身扁扁的，这种身圆圆的，你看，好漂亮。这一条不拿了，走吧。看看还有没有？哇，好多小鱼，你看，都在这里。鱼，这条跑出来，哇，什么时候跳出来的？进去。好多这种小鱼跑到这泉眼旁边这里来，哇，这种小鱼好多。像这些小鱼大家都不用操心，因为它有这种泉眼，你看一直在冒着水，到晚上的时候它水位也会恢复的。再看一下有没有大鱼。应该没有大鱼了。看到这些小飞飞我都懒得搞了。哇，好多小鱼！诶，哇，这里有一条。哇，你看躲在这里，这种七星鱼就这样了。哇，这里，哇，2条七星鱼，小七星，这条好小，
哇，这条可以，这条可以收了。我把这条小的放到深潭里面去，看一下还有没有。就你一个吗？这里也有一条。哦，把这2条放到那深潭，这条大的就抓走。走吧。应该没什么大鱼了，就不抓了。那小鱼抓了也没用，就留着。喂，不错，换些水。哇，搞到了3条埃及长脚鱼，还有1条鲶鱼。这条鲶鱼不错。不要摇，不要摇了。哦哟，哎，鲶鱼1条，七星鱼1条。哇，你看这。埃及长脚鱼就是厉害，直接用它的2个鳍直接撑着走路，不错，有收获就是好的。哎呦，好脏，给你们洗一个澡去，再放到桶里面。好了，把你们带回家，不错了。这个天又开始下雨了，先把鱼竿先收着先，下次再过来钓，因为现在全身又脏又冷。这次渔获也不错，过瘾了。本期视频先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